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大主播想念换娱乐新闻给人看，音乐才子黄家驹，他的才能无人及，他的歌声很动听，语音萦绕脑海中，语音绕梁三十转，今天把他来纪念。每年到了六月份，弥漫悲伤的气氛，万民纪念黄家驹，让人不禁太唏嘘，让人感觉很悲伤，各种悲哀心中装。六月特殊的月份，听我给人来讨论。六月十日他出生，从小表现不普通，因为声音很好听成为炙热大明星，因为天嫉妒英才，命运巧妙来安排，六月三十离人间，整个六月不一般。那年六月的月份，参加节目到日本，综艺节目来出席，意外受伤也昏迷，送到医院换不醒，留下最后的身影，三十一岁离人间，留下太多的心酸。二十多年都过去，歌迷从没有忘记，原谅我这样一生不计放纵自由中，也怕有天会跌倒，歌声依然在萦绕，当年热血的青年仿佛依然在眼前。那时家驹很年轻，也把梦想装心中，背上吉他去流浪，好似侠客拔剑杖，拒绝随波和主流，坚守自己的追求，用他短暂的光芒续写一生的辉煌。香港乐坛有影响，影响范围非常广，深深烙印六月坛，经典歌曲永流传，收获无数歌迷心，一代一代到如今，一代一代的歌迷都把家驹记心里。听听家驹一首歌，沮丧也会变欢乐，家驹歌声再重现，一路歌迷来陪伴，悠悠歌声来倾诉，能把歌迷心安抚，短暂人生多灿烂，每年歌迷都悼念。私人一事都不在，歌迷依然很爱戴，歌迷长大变苍老，家驹年纪依然小，家驹依然很年轻，活在歌迷的心中，希望时光能倒流，能把家驹来挽留。人生有短也有长，短暂人生放光芒，人生就是一场梦，来去都是天注定，可叹失去太年轻，只恨离去太匆匆，一个时代的符号要让全世界知道。一个传奇的人物也用歌声来倾诉，优雅好听的歌声永远铭记在心中，虽然家驹已不在，粉丝依然很爱戴，人间总有千万曲，世上再无黄家驹，那个黄家驹。回来年三四在国内唱绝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作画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作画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花死不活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红，引领花台紧张被评上第三等奖，故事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民族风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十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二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。